一见面就是一个热情的拥抱。98岁独居的兰香阿嬷脸上藏不住笑容。我来看你，你高兴吗？高兴啊，都是我，你来我还高兴的很呢。他小姐来了喊我，我都去。慢慢走哈，按你的啊，我知道你拐杖在那里。志工嘘寒问暖，像对妈妈一样，因为阿嬷家就住在渔农社区旁边，都会特地陪她安全的走过去。过去，打开。这里几乎都是80-90岁的长者，冷冷天气用简单运动帮助他们活络筋骨。开心，好开心哦，好棒！他很好笑容，很爱你，看到我他就是帮助，会很欢喜，然后又有可以运动到，然后那个歌大家都会唱邓丽君的歌，就会觉得说，哎，回忆到从前。拿着铃铛晃啊晃，精神好，心情好，看不出来这位承租结婴阿嬷其实已经104岁。失智的延缓，还有他功能上的一些帮助，我觉得慈济哈，他们用很大的爱心。活用各种道具、音乐、视觉、肢体的刺激，让这些千岁团的长者们乐龄健康生活。大新闻线山李明华台北报道。